说800次了，最好的止咳方法不是罗汉果，记住一个小药片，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是普通的感冒咳嗽，有痰咳不出，还是5年、10年的老慢支、哮喘等等这些呼吸肺病，这个视频一定要认真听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齐海帆。因为我的粉丝比较少，没人点赞支持，很多视频都发不出。如果这条视频可以帮到你，可以给我点个不要钱的小红心，也是我坚持的动力。你就记好这个复方菠萝蛋白酶，能够应对一大家子的10几种咳嗽问题，小到换季感冒、流感后的咳嗽咳痰、胸闷气短，大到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引起的多种不适，都可以用它来抗炎、祛痰、止咳。没有罂粟壳等易成瘾成分，老人、孩子都能用。你都记住了吗？